据研究表明，很多男科疾病都是由于频繁手淫而引起的，所以专家提醒要适当的手淫。现在男科疾病越来越多，现在中国性学会的普查数据显示，20%的前列腺炎，13%的性功能障碍、不育，28%的泌尿生殖感染都是由手淫造成的。专家说，由于越来越多的成年人和青少年沉迷色情、淫秽杂志，引起频繁、重度的手淫现象。频繁的手淫可造成前列腺反复充血，从而引发前列腺炎。手淫对于青少年可能暂时不会造成前列腺炎，但由于前列腺的长期反复充血，未成年后前列腺发病埋下了隐患。越来越多的男科疾病或起手淫、频繁手淫引起男科疾病的上升，是近年来普查中的突出现象。频繁手淫引起的男科疾病病人越来越多，频繁重度手淫的危害远不止于此。手淫对生理和心理等各方面都会产生不良影响，由于频繁手淫而产生的不正常的心理状态和反复的性刺激对性功能的影响较为显著，引起成年男性出现勃起功能障碍及ED， 严重的还可能影响生育、生活、事业，压力扼杀男人兴趣，性功能障碍也成为当前危害男性健康的三大高发病之一。34岁的许先生是一家公司的高层主管，在外人看来，他的婚姻美满幸福，但他的内心有着说不出的痛苦。结婚六年了，他的性生活次数也越来越少，最初是每月一两次，后来发展到一年只有一两次，近来两年他都没有和老婆过一次夫妻生活，原因并不在于老婆，而是他变为了阳痿，无法完成一次正常的爱爱，逐渐地夫妻感情出现了裂痕，而许先生也不知道自己何时患上了阳痿。专家说，中年男子患上阳痿，许多并非疾病造成的，而是心理因素的原因，生活、事业的压力，把不少都市人送进了亚健康状态，长期工作繁忙，心理紧张，会造成心因性性功能障碍，或者对性生活不感兴趣，事业上的压力和心理上的疲劳，是扼杀男人兴趣的最大杀手。如何预防男科病？如何预防男科疾病？丁学刚说，预防前列腺疾病，首先就是多喝水。多喝水不仅可以稀释血液，还可有效稀释尿液的浓度。其次是不憋尿。第三就是防止受寒。第四就是避免摩擦，应少骑自行车，更不能长时间或长距离的骑自行车或摩托车。同时应尽可能不饮酒，少吃辣椒、生姜等辛辣刺激性强的食品，以避免前列腺及膀胱颈反复充血，加重局部胀痛的感觉。预防生理功能障碍，要从生理、心理两个方面入手。高血压、肥胖、高血脂等是性功能障碍的重要因素，因而预防性功能障碍，首先是减少摄取过高热量的食物，提倡合理膳食，同时加强体育锻炼，每周最少锻炼五次，每次40分钟以上，戒除烟酒等。男性戒除手淫的方法一，对手淫要正确对待，以预防为主，应用精神治疗、心理疏导的方法，加强精神文明建设和性教育，使注意力向德智体三方面全面发展，克服思想过于集中。二，对犯有手淫自慰习惯的青少年，不宜严加指责，应帮助他们建立信心与决心戒除手淫自慰，且不能用夸大、恐吓的办法，否则会加重他们的思想负担。如有生殖系统炎症，服用消炎药等对症治疗，消除患者的不适，在以上前提下再配合药物进行治疗。三，注意生活规律与生活调节，避免穿着太紧衣裤，按时睡眠，晚餐不宜过饱，睡眠时被褥不要过暖过重，睡眠不宜仰卧和俯卧，晚餐不宜刺激性饮食如烟、酒、咖啡、辛辣制品。